想预判足球赛果，选对工具真的事半功倍，尤其是滚球临场阶段，节奏快变数多，靠感觉判断总容易踩坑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专注滚球的足球预测工具，不靠经验瞎猜，不搞复杂术语包装，靠实打实的数据帮你理清思路。市面上分析工具五花八门，而它专盯滚球临场核心需求，核心逻辑就是整合实时盘口赔率波动与历史赛事走势，把繁杂数据梳理清晰，哪怕是刚接触的球迷，也能轻松看懂背后的逻辑，不用再对着一堆数据手足无措。它最亮眼的就是破蛋提醒功能，懂球的都知道，滚球离手球往往影响全局走势，可比分迟迟未破时，大家要么盲目干等，要么冲动出手，总错过最佳时机。这款工具会同步追踪两队进攻压制力、射门质量、控球节奏等关键指标，再结合盘口变化综合演算，一旦判断进球可能性骤升，会第一时间通过手机、电脑推送提醒，帮你精准卡住破局节点。除此之外，盘口异动实时监测、赛事趋势分析、核心数据流向比，对这些实用功能全都配齐，不执着于高赔冷门，只深挖市场低估的高概率临场信号。每一个提示都有大量历史数据验证和模型支撑，不是凭空猜测。随着数据不断积累，系统判断逻辑也在持续优化，误差率逐步降低，预测稳定性越来越靠谱。咱们看滚球很容易被场上节奏带偏情绪，而它始终保持中立客观，只给数据支撑的参考，帮你稳住理性不冲动。滚球想看得更准，判断更稳，不用再靠感觉硬扛。这款专注临场滚球的预测工具值得深入了解，用数据和逻辑帮你做有依据的决策，从盲目跟风变身理性分析党。